Hello，大家好，这里是望师徒解说三国杀。那么今天要给大家带来一期真正娱乐，希望大家喜欢。那么主要的话是一些不错的配合局啊。那么首先呢，给大家先来介绍两个新的武将啊，这个也是刚刚熟悉，哈哈。现在这个真正的新武将更新频率太快了，有种就是山珍海味、鲍鱼海鲜天天来，嗨。但是这个时候呢，你就想喝点小米粥，想看看一些经典的老配合，哈哈。当然，我们今天先来看看这一些新的武将。那么第一局的话，这边主要是什么呢？把我的眼光瞟向2号位这里的潘苏，潘苏，这个就是孙权那个潘皇后、潘女神，对吧？我百度了一下，叫16女神，那么。两个技能位移每名角色限一次注意有限制的。一名角色受到伤害后，若两个条件：一体力值不小于你每次官方这个描述呢，虽然它不小于其实你反应就是大于等于你，这样更直观一些它这个我觉得就是为了技能描述的简化大于等于你的时候，肯定它失去一点体力；二体力值小于等于我的时候，肯定。其回复一点体力，那么也就是说，等于我们体力的时候，随便我们干大于我们的时候掉他体力小于我们的时候回他体力包养他。仅之，当你需要使用或打出基本牌的时候，你可以去擦张牌。擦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本轮，注意本轮现在就是整个是第一轮，直到八号位打完，这才是第一轮结束，对吧？这叫本轮。发动此技能的次数，也就是说。第一次用景致的时候，我可以弃一张牌，然后摸一张牌。若以此法弃置的牌颜色，注意是颜色均相同，视为你使用此基本牌。所以不是花色，是颜色。其实这个发动的条件还是比较宽松的。那么你擦越小，肯定景致越好发动，对吧？那擦越大，肯定就不行了，虽然能够抵挡伤害，但是你越到后面的话，你这个景致弃的牌越多了越多了除非第二轮重新开始，对吧？好，技能就到此结束。我们看一下这一局。那么这一局的话，由我们玩家强者呵呵呵提供的素材。那么我们看一看场上苟货偏队友偏队友，董远可中可内，华佗一般偏反一点。那么看到潘叔潘叔叔刚才已经用了一下。景致扔了一张牌嘛，出闪了。那么注意，刚才吕蒙掉血了，所以潘叔叔让吕蒙威仪一下威仪一下。那么这边华佗哭擦，那么潘叔叔给苟货回血，所以这里的话打法就忠诚了，给农民掉血给农民掉血。这边给左慈还没有选择那么吕蒙因为用过了我的剑阵那么这里我们可以看到跟潘叔叔这边的话其实就是非常强劲的配合，至少我们打到一个人一血的时候，潘叔叔也可以帮你助攻一刀助攻一血这个还不是一点伤害，是一点体力失去，所以的话他对卖血流还是非常的克还是改日吧，那这里反贼了对吧？反贼了，不去也罢，不去也罢。黑心医生华佗上线，黑中医俺是黑中医专听吹牛逼所以他早早托管了走好不送，就这么轻轻松松对吧？那么这里的话，这一局祖宗三连嘛，后面就很简单了。所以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潘叔叔已经说了把握不住我把握不住，把握住了你是潘叔，我不是嘎子对吧？我叫袁绍，不叫袁嘎好，那这一局的话，主视角最后疯了疯了，直接干死忠臣，桃子也不救了结束结束。当然满满的一波嘲讽最后还有劫命的桃就是这么牛好，这是第一局我们可以看到应该来说还是非常不错的一个配合，对吧？潘叔这个潘叔的良言警句嘎上你要把握住呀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局。第二局的话由我们玩家老嫖客玄清玄提供的素材今天也是有很多他的局全内局全内局。那么这一局是什么呢？我们主攻小胖，主视角是一个八号位的大忠臣。那这边呢选择了一个其实是那个
杨辉瑜啊，对吧？杨辉瑜，哎，我们司马老婆，司马老婆啊，司马马神啊，司马马神。好，我们可以看到小胖啊，直接放权给谁呢？给了远卫的二爷。其实这一局我们可以看到啊，跟小胖打配合的人还是蛮多的啊。你比如说二爷啊，刘晨啊，对吧？五二个，那黄这两个啊，这是主打输出的。好，那我们就这样了。后边那边的话，直接盲狙了一下郝少啊，锁锁年华，这应该是跳中了。陛下哦，反贼，嘿嘿。哦吼，游戏依照降职处置啊，降职吧，降职就降职。那么最后的话，郝赵啊，郝赵的话这边估计应该要跳反了。刚才他是让孙子啊翻回来了，对吧？翻回来自己掉一血也是蛮拼的，哈哈，蛮拼的。乐不思蜀，兵粮寸断，对吧？八旗啊，正骨。与此地共存亡。啊，你牛逼，你牛逼，那共存亡，南蛮入侵啊，这个的话我们看一看吧，这应该是。好，组织角跳出来，那么这里啊，我们慢一点哈、啊。杨辉瑜惠荣啊，就是刚才隐匿，隐匿登场的时候，另一名角色、啊、将手快补是体力的值，所以刚才的话小胖补到三点体力了。啊，慈威哈、啊，昨天我们国战里面其实有这个技能啊。其他角色于其回合中使用第二张牌的时候，若此牌为基本牌或普通锦囊牌，你可弃置一张牌，令此牌无效。残垣锁定技结束阶段，你于上回合，注意是上回合结束至今未扣减过体力，你摸两张牌，也所以我们至少要到我们第二次行动的时候，这个残垣才能发挥啊。好、啊，这反贼啊。所以场上的将令啊已经明朗了，那我们看看这一局如何配合起来呢？其实祖宗的将面摆在这边，大家应该你懂的啊，你懂的。顺手拽羊，破他菊花，来九库擦。那么主公来一波放权有没有？放手一搏，嗯，爱情啊，爱情，来吧。好，那给我的话，那首先呢，这边我们是肯定是能杀啊。最关键的是这边啊，其实我们小胖杨辉瑜二张之间形成了一波配合的过牌，对吧？主角这边因为是连续行动，裁员额外过两张牌啊，那这样的话二张又可以捡破烂，所以完美的一个过牌配合。那么二爷啊硬生生被压在那边了。那如果从单挑来讲的话，可能二爷嗯有点像内奸的意思咯，对吧？那二张不太像。好，我们来看一下那边啊，洞烛先机，哎，这个打得有点像内啊，对吧？我们看看吧，究竟皇后还是二爷是内啊。那这个边又扒我们的手牌啊，扒的手牌，收掉，收个人头，然后嘞，出其不意，反正不是好人了，对吧？反正不是好人了。那么注意，主视角刚才这边就是用了一下慈威啊，令此牌无效哈、啊。那我们这边没有距离，那就砍你喽，也没有其他什么特别好的办法，对吧？那么裁员过牌啊，小胖再放拳又过牌啊，又过牌。南蛮入侵打一波九哭叉，死不死？不死也得死。内奸啊，这是内奸，这是反了。他一直扒我们的牌的啊。好了，那这样的话这一局啊轻轻松松就 over 了呗， over 了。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一局主中方面啊，嗯，这个你说输出能力多强嘛，倒不见得，更多的其实是体现在放权裁员的过牌二张的这个固阵，反正就是老子有牌，老子天下无敌，对吧？就是这样。好，那么这一局的话到了这个阶段就是活捉反贼了，没有什么太大的意思了。好，八倍速结束。我们杨辉瑜这些钱，牛羊组合，哈哈，牛羊组合。好，这第二局。
好，前两局的一个关于新武将的两局啊，配合局应该来说就给大家带到这里。后面的话我们来看一下第三局。第三局啊，其实也是也算比较新啊，比较新，之前也出过潘俊主攻，还是小胖啊，这一局还是我们玄清娟。那大家再熟悉一下技能嘛，官威啊，每名角色回合限一次啊，出牌阶段结束的时候于此回合内使用过至少两张牌且花色均相同啊，我们这里就立即展示了一下，对吧，让潘让小胖再额外一个出牌阶段，结果人家就直接放权给我们了，所以我们跟小胖的这个搞基呀、啊、搞基呀、啊、嗯吉里古朵威震射敌。还有个技能啊，主视角还有个技能，攻清啊，锁定技啊，受到伤害的时候啊，伤害来源攻击范围小于三，我们受一点伤害；伤害来源范围大于三，则伤害加一啊。这个就是、不用管了哈、不用管了。就是碰到有人有长距离的时候，就给他撸掉哈 敌方的刀留不得。队长，退守，退守。啊，这反贼，不要错。见面撸一串啊，反贼。那我们可以看到反贼的将面其实还蛮强的啊，有大师，有农民，孙笨啊，这都可以的啊，都可以的。戒为炎这打法有点像内奸的意思啊。那么萨摩耶这里啊，直接怒开万剑啊，看看是中啊，可能是中，但是这两个位置啊不好定。张辽拖呗，那这应该是反贼了啊。好的，那这里的话我们开局啊，将面完全命囊，主视角被乐没办法，小胖的话直接行动还是啊，四叔给出去了。天下会地，请主公，我去玩喽。好，那我们这边啊，其实是一个主公跟一个官威的配合，最后放权给我们的主力输出萨摩耶，对吧？那么再来一个官威，让你爽个够。是男人就不要停啊！给我，对吧？好好学习啊，好好学习啊，学习学习英语，好榜样，对吧？好，那边的话，南蛮入侵啊，直接主攻已经进入一个濒危状态啊。我们这一个濒危小物种，小胖胖啊，一个桃子啊，奶起。因为爱情啊，那么还是没能啊带走。然而这，哎，可以，没想到吧，对吧？啊，我们这个时候应该给一句没想到吧。那这里的话，直接啊，还有桃啊，我们内奸还藏了一桃，不失鼠。那最终的话，主公表示莫急莫急，还有还有。那最后再换的话，再换啊，可能有点啊，这个已经是贫瘠的沙漠了。那炸不出一滴水来，可能也就是一副烂牌，一堆闪。好，我们可以看到啊，内奸的话这个时候终于开始行动起来了，动起来。来吧我的小宝贝。好，这就这就这，那就没啥用啊，没啥用。那看来就是这个主中的天下了啊，我们这个是主视角光环嘛，这不是我们的天下，还是谁的天下，对吧？一个九杀直接灌走。好，那么这里的话其实我们可以看到顺手，然后好了，官威可以再来杀、一刀。那这再来一下啊，我们看看有没有草花。哎呀没有了，那就没有办法哈、没有办法，队友助战一波啊，过河拆桥。就这样了，主公树敌一时四肢慎重。嘿嘿，这个有点浪啊，有点浪，把自己锁上啊。万一，对吧？万一呢？这个没必要啊，没必要。好，那么这一局啊，是我们可以看到啊，特别是第一次的时候，跟主公来了一个哈、二重奏哎，对吧？啊，我放权给你，你放权给我啊，来一波恩爱绵绵柔哈。再来看下一局，这一局的话还是我们玄清娟的全内局啊，只不过是飘到那边了。干爷啊，干爷，这一局呢主视角是选择了戏子啊。那么你猜猜这三个人哪个是忠臣？废话不多说，苟货忠臣应该是。好，那这边的话我们先辅的是葛优啊，小四一宗，吉里古朵威震射敌，司马昭出其不意，干他 style。
来吧，驱虎吞囊之际，还有继续摸牌啊，继续摸牌。哎 ，nice 啊 ，nice！ 这个 A O E 开的话，基本这一局我们就不多说了，就是一个卖血联盟，对吧？啊，我们这个是啊血战哈、啊，血战。哎呦，干不死哦！这个有酒，继续来哦！哦呦，真牛逼啊！还有酒，清历未算算无一策，一策。好了，那这里的话，我们来看，但他这里很被动啊。其实你这里翻回来没有无懈的话，这个勒布斯鲁就尴尬了。哎，那么我们开局就是一片啊，卖血狂欢啊！以欲外患，这时候啊，即使是内奸估计也跳反了，对吧？你说这祖宗怎么打？不好打。好的，蒋干。哎呦，回血再摸牌啊，这是弃牌了。机密啊！哎，又来了，又来了。其实他这里啊，这个打法有点内奸的意思了，对吧？不然的话，直接干主喽。不对啊，其实还是干葛优，我想错了，还是干葛优的啊。干葛优等于干主了。好，那边的话是直接搜一波，哎。刚才这个标错还是反贼。无知心思，路人皆知。路人皆知啊，那这里没办法了，呵呵，自己先吃为敬了啊，先吃为敬，不然你要气了，对吧？反贼，锁锁连环，这个应该是内奸啊。刚才想错了啊，想错了才标了内啊。进之手，与他搏一搏啊。哦，这个桃园就爽歪歪啦，对不对？好的，那这个就是卖血的盛宴啊，全龙狂舞啊，我们这是全血狂飙啊。啊，那这下估计要GG了，哈，C又拉了啊，杀又拉了，但是应该来说啊，这里也不虚啊。秣马争平。那可以干啊，来干齐，对不对？爽不爽？就问你爽不爽？要弃牌吧？连弩挂旗，突突他的孩子。好，这一局呢，就是一个非常经典的卖血流的组合搭配啊，组合搭配。那其实的话，我们还有经典的，像跟什么沮授啊，周泰呀，郭嘉呀，对吧？这个都算正常，包括这边的苟货啊，都可以的。华佗啊，对吧？哎，都可以啊，都可以。好，下一局。下一局呢？这个配合啊，其实没有打的特别那个啊，是叠鞍弄篮啊啊，丢的素材啊，这啊。主视角昨天这个评论问我说看没看，我说没看的，这我们来看一下吧。啊，太快了，刚才太快了，太快了，不好意思啊，刚说废话了。那这里的话，主视角选了一个接香香啊，接香香。其实场面上啊，刚才主视角上来的话就是把木马给了孙坚，因为这个选出来其实目的很简单，那孙坚跟你的配合太明显了，对吧？啊，这个就是非常标准的一个配合。那马超，我觉得主视角这边啊，其实你没有必要去搞他的这个远位嘛，远位。好，陆神直接怒开一个南蛮，杀我一道，反贼坏人啊！反贼，扔掉，乐中了，那没办法。骑兵列队，准备突围。这是缓贼啊，缓贼。那他这里呢搞农民可能两个意思啊，一个就是说让大家刷田，二个可能就是想当然掉血，最后啊两个人各发一张牌的这种。我觉得啊，农民可以选择掉血的，对吧？所以我觉得主视角你看马超孙坚这个太明显了，没问题，但是马超远位可以放在那边不动嘛，对吧？马超那啥好歹远位又不是近位贴主的，两军一起
都灰飞烟灭。好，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啊，强行干陆神啊，强行干陆神。但是这个我觉得牺牲这个牌啊过多了啊，过多了。关键是李儒那边你也不好讲是啥，对吧？是啥？你这里还不如就是说，你哪怕弃个啊，不过夏家陆神有个天机图不好搞，这是个问题啊，这是个问题。嗯，刚才弃的应该也没错，主要陆神有个天机图，天机图一挂的话，这个很坑爹了。我本来想的只要他那个弃空了就行，但是有天机图在啊，还是没错的。那么李儒这边啊，直接是相当于内奸啊，不是相当于就是内奸啊，坏人啊，坏人。那边孙坚说什么屌牌，哈哈，啥都没有，要啥啥没有。那、啊、这个我们这个自己有自己的、啊、有自己的想法嘛、啊、再砍一刀灌石，那这个时候就只能求逃了哈、啊。那边说主公没了 ，CU 啦啦。来吧，杀一刀，水淹七军被无戏，那么反无戏。啊，反无戏，可惜了啊，可惜了。所以我觉得刚才啊，这里你可以水银七军继续用嘛，不打无戏就是水银七军可以继续用，对吧？你这个，省一张无戏啊，用一张随机应变啊，还可以的。好，那么但是这里孙坚啊，感觉保不住了，哈哈，错杀无放过。现在像孙坚啊跟主公的这种配合呢，我觉得在真正环境里面啊已经是不太容许啊这种配合了，就节奏太快。你香香的话如果这边啊装备可能都没奶起来，跟孙坚啊配合都不明显，对吧？好，那么这里我们不管啊，场面上的话反正就是二打二，这边的话问题倒不算特别大。那么主视角的话被锁锁啊，乐不思蜀有闪啊，暂时不虚绝笨啊，开始控李儒了啊，这个没毛病的啊。扒光了李儒，扒光了李儒啊！他为什么不直接搞主公呢？对吧？你的目标在这里，李儒你管他干嘛呢？你反对都最后了呀，对吧？这个想的有点那啥。好，那最后单挑啊，最后单挑其实主视角的状态啊有点尴尬啊，而且没有距离，呵呵，没有距离。我们的那这里选择了给自己回忆血啊，送一张牌回忆血，可以啊。顺手。那么主视角这边啊还在考虑续报，结果呢人家的加一码又挂起来了啊，略尴尬啊，略尴尬。桃园先来起来没毛病，无用之，来我再来回血怎么定，对吧？怎么定？他还粘着飘起来了，回满了哈、啊、瞬间回满。所以的话这样的话李儒基本没有什么太大机会了，而且在这个时候啊他的那个灭迹啊也不好用、灭迹我可以弃装备啊，对吧？弃装备你打不动啊，打不动的弃装备刷牌啊，所以的话就是一个很尴尬的事情啊。九杀直接走好不送啊，噗噗噗啊，噗噗噗。这一局配合的话亮点一般般吧、啊、看一看啊，看一看，大家可以互相评论一下。好，刚才说了啊，现在军争环境里面啊，就是有种天天吃着啊山珍海味鲍鱼的感觉啊，太腻了，太腻了，没有意思啊，动不动就是各种。那我们这一局、啊、来看看非常朴素的一个配合，就是配备加双头，哈哈，主公无理由信任哈、啊，这一局是玄清军啊提供的局啊，完全无理由信任，直接一波给过来哈、啊，那边上来吧就跳反啊，戏子的话逃吃棋，减一，最后呢？怎么走？忠诚了，一颗诛心，诛心啊！我还诛肝呢啊！乐不思蜀，乐我了啊！杨麦德啊，求个无懈，有木有？哎，可以，一气棒啊，一气棒啊！那主视角就开始嫖了，但是这个手牌有点尴尬，
炭黑就两红了啊，就两红。还好呢，有距离，有锦囊，对吧？这里的话都可以继续输出，继续输出。现在就看蔡邕能不能带走，反贼太穷了，啥都没有啊。那么再来了一张红，跟我拼，你确定？逐渐清远啊，来个红 ，nice。这个为什么不是刚才挂起丈八过河拆桥杀香香呢？对吧？还是说觉得香香这里不太那啥，搞死了不太保险？好的，把冰娘给趴掉了，仇奔，走好不送。所以这里的话我们就是第一轮啊，依靠跟主公的一个大国牌加忠诚的一张无懈啊，直接秒掉一反压住反贼啊，就是这么轻松。那么看看第二轮能否继续啊发挥出来啊。那么刚才有说到戏子的卖血联盟啊，这一局跟贝贝之间啊应该来说也是非常好的一个组合，对吧？你掉血贝贝可以给你回啊，给你回，哎，而且回血非常轻松 ,so easy 啊，无压力。曹仁你能动，我把你牌都扒光了，没有办法了吧。好，这一回合判得非常好，有的是黑，大表哥内奸哦，反贼那边啊，刺桃最后就这样了，压掉一血也不差了，这应该是内奸吧。一气化三清，气象万千，你怎么换台词了宝贝儿？以德服人，结束了台词是吧？成天地与六气，哎呀，我最近才刷到了借左词，想到我今天的那个龙舟啊还没刷呢。嗯，我们再看啊，曹仁这边啊，开鲁啊，开鲁可以 ，nice 啊 ，nice 啊，注意啊，这里木马里面的牌啊也可以用啊，双雄木马里面的牌可以用的，但是这里啊，注意看双雄的描述是不同的一张手牌当决斗使用，但有的时候呢，但是他这个，你这个木马里面算手牌吗？希望大家帮我更正一下，我记得有的时候就是木马里面反正牌你是不太好用的，对吧？丈八好像也可以，这个是好像是后来改过了，对吧？丈八也可以拿，我记得是丈八也可以拿木马里面的牌去拍的啊，所以的话现在是木马里面的也认为是手牌啊。好，最后这边的话、啊、直接投降了，这边是内奸啊，这边是那些表哥是反贼啊。好，那我们继续看啊。啊，不过今天视频有点长啊，好久这个攒了一波啊，今天就看吧。好，还是玄清卷啊提供的局。那么这边的话，上来太后就直接一个啊，震毒放逐，然后乐不思蜀，怒砍星彩啊，一波连招。这里啊有种内奸的打法，哈，我觉得是内奸的打法。二爷的话是反贼，跳一波。反贼对吧？这基本就是反贼了。那间脚屎的大法，龙凤啊，这里的话是忠臣，自当与圣上共抵外敌。解香给队友回血呗，为君解忧，可以砍筷子兄弟回血，没毛病。决斗万剑都不打了，可以。你觉得都不打太后吗？然后主角要开始了，南蛮入侵啊，南蛮入侵，先别身份啊，然后顺手啊，可以先撸撸主公的白银也好，你这里注意啊，可以先顺一下，哎，这可以，顺完白银啊，这充分啊，赢得主公的信任，这后面的话就可以搞跟主公啊来配合了，搜索连环，再来一个 ，nice。nice， 桃子补起，补起，我们这又是非常经典的一波朴素的配合，朴素的配合，就是啊，这个傅文啊跟曹丕的配合，曹丕的放逐摸牌技啊，呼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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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吧？哦、你这杀老子啊，妖兽啦，弑父啦，弑父啦，万夫莫当，万夫莫当，妖兽啦，号外啦，
看老父亲了，哈哈，对吧？好，我们继续最后一句啊，最后一句，好嘞，最后一局还是我们啊玄机圈圈内局。这一局呢是这个四号位济公啊，这个是日常的这个苗场的哈、啊、灵魂任务，哈哈。那边上来的话，我们看到司马徽呢直接是应该是表忠心的啊，龙印风云又给出来死守连环，但给了龙印呢又是怼起来了啊，又是怼起来了，还贼哈、啊、还贼。那我们看看主视角啊，动竹先机，先是红桃啊，先是红桃，粘土肯定要的，然后直接是又是黑桃模式，黑桃模式，黑桃模式，两张黑桃草，黑桃啊，铁锁都可以的，然后万箭齐发，哎呦，粘土丢了啊，粘土丢了，非常的尴尬，但这边收到人头了，现在是，但是呢，因为什么呢？粘土丢了不要紧，老子拿到龙印了，哈哈，拿到龙印了，我铁锁继续锁，我火计继续来，对吧？你有粘土又如何？老子还能拿粘土，就是这么溜，啊，丢了粘土，但是有了双印在手啊，对吧？我龙凤双修啊，一波啪啪啪，那我们只是火哈、啊、火烧的声音，你看我还会自残自爆，对吧？自我低拉。啊就是这么牛，这方片模式啊，方片模式，来再来个方片，再来个方片，非常轻松，哈哈，非常轻松啊！所以说这一局我们可以看到啊，就是很经典啊，很经典的一个就是龙印凤印啊，加上呢我们的一个剑印啊，直接一波啪啪啪粘土啊。这个有点太监啊，上宫女儿，嗯，只能看哈、啊，可以摸啊，不能那啥哈啊，其实我们是可以哈、啊，禁欲哈、啊，禁欲啊，所以的话，我们可以看到今天的啊，大部分啊，应该基本都是配合区啊，配合区有新的武将的。好了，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啊，最后的话就祝大家晚安。